你今天还是玩新闻或者是那个机器人好了，这样可以帮我们加个神。哎，脚好酸哦，会有个圆的。姐进来了。大哥我。为什么会这样？记，他是大哥520，靠呀！没有，听到。你要回他，人家这么真诚，你要给他相对的回应啊。我刚刚回应了。那你要是刚刚说什么？哦，可以，就你把他踢出去的，就拔啦，操！难得可以听一下。他去打脚下面的人们。这里有人哦，掉下来。穷呐！谁是大哥？记他心啊！已经开始夫妻档赚钱了哈。不会踢到铁板吧？应该是不会啦，应该是不会。有在看我，瑟瑟。哎，不是不同组，关你娘啦！走吧，先走。往后拉。同一组人。啊，这又是谁？哎呦，安小啦！为何这样对我？北野的声音好可爱，好。我只能说，情人眼里出西施啊！没事，我捡到了，先苟着，我不重要。不行，一定要救！哎，近点！哦呀，近点怎么人啊？啊哈！很抽他。大哥声音怎么今天不太一样？没有，他不声音就是这样 gay 里 gay 气的吗？不要这样啦！哎呀，小脾气哎，你要是小女生哎。喂，好色，这些人穷追不舍。你也很喜欢掐西哥哥的声音，哎，那这边必须得挺一下我们掐西哥哥的台了吧？要追索一下的吧？虽然说这个人1个月只会开1次啦，但是搞不好你们多催他几下，他会多开一下。我有去偷看过，虽然没有开台。赶紧的追随